and gentlemen, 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Flight CZ3954 from Wuhan is now landing. Thank you. 迎接旅客的各位请注意，由武汉。1994年的春天来得特别早，春节一过，人们就感受到了春天的暖意。古城西安在躁动，我们这帮年轻人也伴随着春天的到来跃跃欲试，谋划着新的未来。这些日子，厂里接到了一个大订单，我们卯足了劲儿要大干一场。哎，不是红影，哎，我说说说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在这等你。干嘛呀？我带你去医院。你神神秘秘的干什么呀？嘘。哎呀，你别卖关子了，你到底叫我来这儿干嘛呀？我紧张的心都快跳出来了。我给你包的饺子，你看。饺子啊。嗯。真香，香不香？哎，你先别吃，这凉的。我带你过来就是要给你热一下。这怎么热呀？有办法，过来。你看，什么东西？这是我自制的电炉。你还真聪明呢。来，水。你这也是，这也是。浩京。嗯。对我真好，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天。我不知道我的生活中要没有你，我应该怎么活？我也是。哎，咱俩结婚吧。这黑灯瞎火的，你叫我到这儿来干啥？你还叫啥？值了，你知道不？你说啥呢你？嘘。高小颖把我跟他一块扫药片的笤帚给扔了。人家是为了让小组长再给你们买新的。你光知道替他说好话。好好好好好。回去干活了，结拜的人该来了。哎，等等，我去看看他们走了没有啊？啊。到药房去拿药，十天以后过来复查。坐吧。哎，你是张医生吧？哪儿不舒服？啊，我不是来看病的。啊？那个王总，王总叫我来的。啊，我姓沈，叫沈自忠。哦，王总。哎，哎，不好意思。我还有两个病人，等我看完以后带你过去。哎，好，行，那您忙。哎，子忠，哎，哎，把这花拿上，干什么用的？你说干什么？相亲能不带花啊？哪那么多事儿？哎，你怎么站这儿啊？那个张医生屋里有病人，让我等会儿。哎，这样吧，你先到门口吃饭，待会儿我过去找你。那行，我等你好消息啊。行。哎，张医生。哎。对不起啊，我先接个电话。啊，好。
喂，哪位？我是。你说什么？好，知道了，谢谢。小沈啊，临时出了意外，今天不能见面了。回头我给王总打电话，咱们再约时间。哦，那也行。先这样，我过去了。哎，好。哎，不是那，王医生，红莹，妈，怎么样？您别担心，我没事的。啊，是王浩金送来的。阿姨，都是我不好，因为那个电炉子是我做的。好了好了，别说了。我吓得够呛，以后小心点啊。嗯。你呀你呀，你也简直是太不像话了。师傅，您就别生气了。你闯了这么大的祸，厂里要开除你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要是没了工作怎么办？我错了，师傅。你都是这么大的人了，做什么事情心里得有一把尺子。吴红颖的家庭出身、自身条件都是那么好，她自己呢又是一个心高气傲的孩子。你要是真的爱她，就要自我奋进才行啊！你就这样一味的讨好她，今天给她做个这，明天给她弄个那，这样就能得到她的心？哎呀，师傅，您说我就行了，怎么骂我都没问题。那红颖都伤成这样，你就别说了。请进。是不是？沈总，阿姨，你先去吧。好，来坐。哎，阿姨，我们刚从厂长那过来，听说你们推迟交货日期，是因为你们厂车间出了事故。我也没有想到，在这个节骨眼上出了这么大的事故。您知道耽搁交货日期会给我们公司带来多大的经济损失吗？我知道。韩主任，还得委屈你了，我希望你尽快给我们一个答复，您看行吗？来啦！我都看你妈在，我都没敢进来，感觉好点了？好多了，我正担心你呢，我怕厂里处分你。坏了的机器修好了吗？来，吃饺子，趁热来来来。我问你话呢。什么呀？机器呀，有没有修好？你干嘛吞吞吐吐的呀？早修好了，别瞎操心，快。那不早说。来，嗯，趁热了啊。阿姨来了。来。妈。小颖啊，你不是从小一吃韭菜就胃疼吗？哎，给我，别吃了。哎呀，你怎么没跟我说呀？算了算了，别吃了。哎呀，没事的，你别听我妈瞎说，我爱吃。你快去上班吧，没事儿。快去吧，快点。那现在红总上班呢。阿姨，我走了。骑车慢点啊。哎。妈，你干嘛对人王浩京那种态度啊？你大老远把饺子送来。那也是一片心意啊，小颖啊，妈妈是不会害你的，你和那个人不合适，懂吗？怎么不合适了？不就是他家是农村的吗？沈家的祖先还天生就在城里呢。说这些都没有用，从今天开始，不要和他来往了。阿姨，红颖，阿姨，阿姨，啊，进去吧。啊，红颖，好点没啊？来了，好点没？好多了，那就好。中午就这么点休息时间，你们还过来看我呀？你还不知道，厂里为了断电的事要开除王浩兴呢。什么？这么严重啊？嗯。怪不得他刚才跟我说话的时候，前言不搭后语的。我还听说，五洲医药公司逼着厂里交货呢。要是不能按期交货，还得给他们赔款呢。那浩兴不成替罪羊了？这话也不能这么说，我们确实有责任。走，干嘛去啊？我要找罗厂长。厂长，你们车上来这么多人干啥？你们听着，这个上班铃都响了吗？上班去吧，上班去。啊，回吧。那我们先回来。哎，红英，你咋不走呢？罗厂长，听说要开除王浩金是吗？嗯。那天的电是我弄断的，不关他的事。那王浩静能让你去动电？罗厂长，
现在不是说断电的时候啊，说说我们的货，我们下家现在也催得紧，你看这个事儿。请问，您是老板吗？老板，请给我们一个机会吧，我们肯定把损失抢回来。哎呀，不要在我这儿夸海口了，你们能几天几夜不睡觉吗？啊？我，你吊这个膀子能干活吗？现在这活儿不是还没干吗？你们别这么早下结论好吗？那你说这个事情应该怎么解决呀？给我3天的时间，如果到时不能交货，我就向厂里递辞职报告。辞职？这就不是辞职的事情，是要开除人，是要罚款的。那好，如果3天之后不能正常交货的话，我1年的工资我就不领了。一年挣多少钱？你说说看。那要不然这样，就把我从上班到现在存的钱，我全赔给你们。我知道，是因为我把电弄断了，才给你们造成这么大的损失的。我向你们道歉。如果3天之后不能交货的话，就再罚10倍，我愿意负这个责。你真的能负起这个责任吗？我们可以立字为据啊。王站长，那要不这样吧，就按他说的做，我们再给你们3天时间，但是真的不能再多。谢谢啊。红颖。哎。哎，别。怎么了？你这胳膊还没好，你就回医院待了吧你。哎呀，没事的。再说呀，我已经给厂长还有金刚上都保证过了，我给韩主任也说了。各位同事，那个我想请大家帮忙加3天班，可以吗？刘春玲，哎，你还不走？哦，杨建东，你也和刘春玲他们一块走吧。我偏不走，那谁要走啊？跟刘春玲一起走吧。哎，你说啥呢你？你把我刘春玲看成啥人了？反正车间这么几台机器，我们完全可以应付的。你说啥呢吧你？大家都是自己人，不就是点加班费的事吗？那厂里发多少咱就发多少就行了。没问题，加班费我可不要。我也不要。装啥好人呢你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别争了，加班费是一定要给的，谁不要都不行。要不这么着，从我工资里头扣。郝晶，你别管了，这事跟你没关系，大家能来帮忙已经很给我面子了，加班费会准时发到各位的手中，谢谢大家了。阿姨，你们这么快交货，让我们太意外了。是啊，那个女孩子太厉害了，她给我说让我们宽限她3天，我还以为就是说说，嘿，没想到人3天真完成了。你看，要不这样，我想找个时间请大家一块吃个饭。吃饭？哎，沈总，沈总，我能请你跳支舞吗？你好，我能先请你画一支吗？你们先去，等一下再说。会。哎呀，跳着跳着不就会了吗？你看人家都跳呢。先看他们跳。我想跳，你给我跳一支嘛！啊，王先生是吧？哎呀，这次非常感谢你们啊！哎，不客气，希望以后常联系。没问题。我能不能跟吴小姐跳个舞啊？你跳吧。那好，请我去了啊。是的话，你不会进你的。反正啊，不是我就是王好金。那个人我见过，第一印象真的很不错，而且听说各方面条件都很好，最主要的呀，是和咱们家门当户对。您就是不能理解您自己女儿的心。我都是为你好啊。妈，你想过吗？将来是我自己过日子，不是您替我过，我选择谁那是我自己的事儿。你现在真是鬼迷心窍了。包办婚姻就是封建主义。说什么呢？大点声。
我说您就是从心底里看不起王浩京。哎，现在别提那什么王浩京了，你就跟我说什么时候见面吧。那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啊？我不跟你说了，我上班去。不行，你必须给我说清楚什么时候见面。马上就迟到了。迟到我给你请假去。妈，你要不要把我关起来然后再上一把锁呀？你这么不听话，我可以把你关起来，懂吗？我跟你说，我已经超过18岁了，你把我关起来是违法的。我当妈的为了女儿的终身大事，没什么违法不违法的。今天你是同意也得同意，不同意也得同意。我说不见就不见。哎，你给我回来，回来。老吴。哎，来了。哎呀，我都听见了。听见你怎么不说话？你装什么好人啊？你这让我说什么好？你说说这。哎，什么说什么好？你顺着我说不就行了吗？切。他们俩只是普通同事关系。这个王浩京没必要每天上下班接送我女儿。你喝水。哎，谢谢。两个年轻人在工作中产生了感情，这是可以理解的。你看上次那个停电事故，小颖住了那么多天医院，最后还落下了伤疤，这我们家长都没说什么，就算是个意外吧。可王浩京为了完成他那项任务，居然让我女儿带着伤加班加点3天3夜，这也太过分了。这也不是王浩京让他加班的，他主要也是为了车间能按时完成任务。反正他们俩再这样下去，那问题就更多更复杂了，这是我这个当母亲最担心的。红颖回去没有和您说他们准备最近结婚吗？结婚？还结婚呢？开什么玩笑啊。哎，你问城里要房子了？哎呀，我说你这吃了豹子胆了你。哎，你敢不跟家人商量私自决定嫁人你啊？坚决反对，你知不知道啊？我妈根本就不了解王浩京。哎，那你也不能。红阳，今天韩主任没来啊？这领导也会有私事啊。哎，高小颖，你把我扫药片调着放哪了？喊什么喊啊？你想吓死我？ I don't know。 哎呀，你这也算看书呢是吧？啊，这你也看书，人家红宁也看书，你看的啥书啊？我对没有品位的人向来都是嗤之以鼻。哎，哎呀，你说你这……好了，你们两个吵什么呢？哎，高阳颖，你说什么？干什么呢你们？啊，主任，我们没干什么，我们这儿聊工作呢。你少插嘴，交出来，交出来。高小颖，上次因为停电，我没有来得及批评你。你上班的时间不是捧着英语书看，就是抱着外语小说朗读，你自己不好好干活，还把和别人合用的工具藏起来，这下班的时间一到你就已经走到车间门口了。哎，你怎么就这么会卡时间呢？我告诉你啊，这是生产车间，不是俱乐部。庸俗乏味，小野嚼舌根是非机是什么态度啊？主任，那个小颖她只是发泄。我没有让你说话。哦，你居然还在车间里面煽动大家。我煽动什么了？你是背着牛头不认脏啊，非得我当场把你摁住了你才承认吗？主任，其实我们好多人都听说了，沿海城市改革开放以后啊，跟内地的区别特别大，每个人都有向往美好的权利嘛，小颖她只是说说而已。我倒是想煽动来着，我有那么大的能量？下海下海，这个话是不是从你嘴里说出来的？哎呀，主任，您都不知道，现在有好多人啊，都已经行动起来了。就是，我只是个跃跃欲试。你，主任，您别再生气了啊。你躲开。刘春莲，谁让你去了？王浩京同志。哎呦，阿姨，您怎么来了？
阿良啊，我和小王说两句话。哎，那你先去吧。那我先去了啊。嗯。哎，阿姨，走吧。小王啊，你和我们家小影的事儿，我不同意。给阿姨，我们这是我们全家人的意见，你听明白了吧？你要是真心为我女儿好，就别再缠着她了。以后没事别来找我的行吗？干嘛呀？突然给我说话这种态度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，行了吧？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农村人，我们家穷，没地位，娶不起您这样的大小姐。王浩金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说这话的意思就是从现在开始，咱俩正式断绝恋爱关系。听我说句心里话，说吧。如果咱俩能成为一家人，那我一定给咱家，给你使劲挣钱。你把我看成不顾别人死活的财迷啊？你知道不知道，咱们厂有好几个人都下海经商了。知道。怎么？你也想下海啊？你得了吧你！你懒得连床都不铺，还下海呢？哎，不过说句心里话，好几次我被车间人孤立的时候，还真想豁出去嫁人算了。好啊！可我要是嫁人，你猜我愿意嫁给谁啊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呢。别胡说八道，再这样我不理你了。我说啊，咱们俩还是爱唱如家吧。我才不听你的呢。我要下海，我要挣大把的钞票，活他个100岁。哟哟哟哟哟哟哟，没看出来啊啊！到时候我们都死了，就你一个人在世界上，看你还有啥意思。树。呀，梅拉，你不是要减肥吗？谁说我要减肥了？你说要请我吃饭的，原来就让我喝碗粥啊！你也太抠门了，你就快喝吧。钱是不是都让王浩进给花了？你说他主动提出来和你分手啊？对呀，我不信。你不是说他很爱你吗？怎么会跟你分手啊？我以前从来没想过他是不是有情，可是没想到他却想了这么多，他真的让我特别感动。别傻了，还不趁这个机会赶紧跟他吹啊！吹？好像马上跟他结婚呢。哎，我说你的择偶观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就凭你每天下夜班，他送送你，你就愿意嫁给他？我现在一想起跟他相处的点点滴滴，我心里啊就堵得直想哭。小野，他真的是一个难得的好人，这能叫爱吗？没有钱能干什么呀？以后不想过好日子了。我记得我曾经看过一幅油画，上面画了一个作家靠在一个躺椅上，屋子要漏雨，所以他就一手拿着雨伞，一只手还在写作。这没有物质基础，哪来的上层建筑啊？别在你的想象当中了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不跟你争了。那我只问你一句，你是不是我最要好的朋友？你说呢？刚进厂的时候就发现你特爱学习，爱看书，那时候我就很喜欢你了，我崇拜你，这辈子都不会忘了你这个好朋友的。那明天是礼拜天，你陪我上街好不好？
你别来找我了，我配不上你。怎么配不上了？你给我一个可以说服我的理由。你说话呀！我什么地方做错了？你告诉我，我马上走。你说话呀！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哪都不如你，行了吧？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原谅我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母亲，我从来都没闲过，你为什么这么对我？对不起，李红叶，我错了。怎么回事？我拿结婚证回来，就是想告诉您跟爸，咱们家以后又多了一口人。怎么弄来的这个东西？啊？你给他的户口本？我怎么会给他呢？我自己拿的。好，你行。你瞧瞧，瞧咱们女儿都成什么样了。妈，要不是您一个劲儿的反对我跟王浩京交往，我会背着您领结婚证吗？杨洋，你怎么能这样跟你妈说话呢？啊！从今以后，你爱怎么样怎么样，你的事儿我不管了。你爱管不管，反正这个婚我是结定了。红颖，来吃罐头吧，梁建东给的。不想吃。看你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条件这么好，你爸又是局长。追你的小伙子肯定能拉一火车皮，非得喜欢那从农村招来的工人。要是我啊，非得找个底子厚的嫁出去。那你就不考虑考虑梁建东啊？太穷了。他光有钱就能幸福啊？没钱肯定不幸福。不跟你说。有件事情我想求你，你能不能去我家一趟，帮我看看我妈的情况怎么样了？怎么样了？怎么样了？红颖，原来你妈也会骂人啊！我原以为只有那些农村妇女才会骂街，没想到知识分子级了也不亚于他们。我今天总算是看到你妈的本来面目了。我妈她是不是骂你了？比骂我还凶呢。太好了。什么就太好了？你太没良心了啊。哎呀，你不知道，她憋在心里会憋出毛病来，发泄出来就好了。要不然我内疚一辈子不说，变成我们家的千古罪人了。走。你说我怎么生了这么个女儿啊？真是。你自己的女儿她的脾气你还不清楚吗？你越反对他是越要干，这就是逆反心理，都是你找他们领导谈话的结果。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这么说这事儿倒是我的不对了。不是，这实际上就是你把女儿推到王浩京身边的嘛。我？哎呀，别喝了，都什么时候了还有心思喝茶。守平，算了算了，别生气了啊！女儿礼拜六就结婚了，咱们赶紧商量商量，还怎么办呢？反正婚礼我不去啊，你也不许去。我看他怎么急。要不然，咱们给大姨打个电话吧。咱们娘家人谁也不许去，我让他这婚结不成。
不要回来了。哟，回来了。这是。妈呀，这就是我给你说的吴红英。哦，这就是吴。这是我妈。阿姨您好。你好你好，快快快快快快。哎呦，哎呀，打个招呼。你把这钱拿上。哎呀，我不要钱。哟，你拿上，不管多少，这是个讲究。他爸，得是得。啊，按理行啊，这见面要有四样礼，可是好几周啊，就没有提前说你们要回来。得怪我，怪我。是这，过几天我给你妈把东西准备好，给你送过去啊。哦。不用了，我们都已经买好了哈。哎，这他妈一点心意嘛。对着你，对着你。啊，大姐嘛，啊，我是郑芬呀，啊，我跟您说个事儿，我们家红英这礼拜六结婚呢。是，情况你也都知道了。守平，他不参加婚礼。是，我也不能参加呀。所以，请你代表我们。现在你知道伤心了，这孩子现在成了这样，都是你惯的。是我惯的。你不要以为女儿就是你一个人的心头肉。从今往后，女儿再回来，那就是客人了。自然下垂。好，行行行，挺好的。好，好啊。慢点。吴红雅。啊。我看你这床上还缺点东西呢。缺什么？压床的人。爷，哎，京东，你瞧韩主任他看我那眼神，他那是不喜欢你。所以啊，那狗拉的他都是你拉的，说什么呢？去，让开让开，离我们远点。为啥呢？这不是你家，我凭啥让开呢？不够成的样子，连五成都没有。我要是不够五成，我看你连两成都不到。这十成要是智商的满分的话，梁建东起码是十二成。我看你俩加一块都不够十二成。十二成？说什么呢？来，到我这儿来。我不去，我就站这儿，我看咱俩能把我吃了。哎，你看，车间的第一神人把咱俩都画在一起了。哎，少钻空子啊！说什么呢？赶紧干活。好，我是剃头担子一头热啊，到时候让韩主任。哎，韩主任，啥时候给我俩也布置个礼堂啊？啥你俩？那咱俩呢？跟你说了，叫你到我这儿来，你跟我来。哎，韩主任，你赶紧去干活吧，别在这。走。再来。咱们一对新人，咱的好家红英的大喜字。
站在地下，一拜天地。我这是从深圳是特意回来参加表妹婚礼的。你在深圳呢？啊，哎呦，那你在深圳干啥呢？做点小生意。哎呀，你就别谦虚了，还啥小生意？哎，深圳工作忙得很吧？我这次呢，除了参加表妹婚礼之外，还要找一个经理助理。那我要去深圳找你，你欢迎我不？当然欢迎了，欢迎。那咋联系你呢？我有手机。你只要在我手机号码上加一个零就行。我跟你说，我家就在邮局旁边住着呢，打个电报、寄个邮果呀、打个电话，方便得很。是吗？那表哥，你叫啥呀？哦，我叫温铁虎。温铁虎？对，温柔的温，钢铁的铁，老虎的虎。那，你电话号码？哦，对不起啊。我这名片上面有电话号码，不过对你来说是长途，费用很高，要不把你电话号码给我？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姑娘啊，有空我可跟红英一块儿到家里来玩啊。对对对，行行行，大姨，我一定去，我一定去。妈，那咱们走吧。好啊，那我们走了啊。行行行，再见啊。慢走啊，慢走，我不送你俩了啊。董事长。来，我再给你买。哎，你接着说。我还能来文的呢。是吗？哦，你这是在培训学校那块吧？啊，我的作文那在全班是数一数二的。是吗？啊，你表妹吴红。他对我是佩服得很呢，真的，真的。哎，就是那高小野，那对我也是望尘莫及。学生会主席那对我是佩服五体投地呀。那谁不知道我刘春玲最会煽风点火了？那是。你说啥？哎呦，你喝醉了。哎，我不是这意思，我不会煽风，我也不会点火，对吗？我是说啊，我这个人吧，我说话吧，我动作还有那个气质，我有煽动性，嗨，有组织能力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有组织能力，来喝。坐那发什么呆呢？回来了。
我跟你说一事儿啊，你可千万别觉得奇怪。什么事儿？我表哥和刘春玲结婚了。这不可能吧？怎么不可能？刚打电话来，亲口说的。你表哥跟刘春玲结婚了，这不可思议。哎，不是，他俩怎么接上头的呀？这是？那我哪知道啊？哎，先不说这个了，咱去买点结婚礼物。他们在车站呢，咱送送他。哦，好，那走走走。你好，我想要一张今天最早一班去深圳的火车票。哎，春玲，客气客气。在361列车将到达西单车站，旅客们，您旅途辛苦了，请下车旅客整理好随身携带的行李物品。你费心了啊，多盯着点吧。这儿发了货，我立马就回去，你就放心吧。请下车旅客经过。好的，有什么时候给我打电话？行，没问题，回去吧。